到姚明，相信大家都不陌生。首先，作为中国历史上最伟大的篮球运动员之一，他在2002年以壮秀身份加盟火箭队，经过一年多成长，姚明成为火箭队又一位全明星中锋，利奥尼尔当选全明星西部首发阵容。在姚明八年职业生涯中，他多次带领火箭队闯进季后赛，不过最后无缘总冠军，姚明最后因外伤病原因退役，令人感到惋惜。其次，他的身高也让人望而生畏，除了篮球事业取得巨大成功之外，姚明作为一名公众人物，在国内拥有极高的影响力，因此代言费也很是惊人。相传姚明退役七年内狂赚20亿人民币，如今身家早已超过30亿，不仅职业生涯非常成功，事业也令人羡慕。姚明可以说是高原世家，父亲的身高超过2米，而母亲也达到了 1.88 米。他的妻子也是一位篮球运动员，相信大家并不陌生，就是叶莉。结婚以后不久，妻子叶莉就为姚明生下了一位小公主，名字叫姚继磊。在我们普通人看来，姚明和叶莉是巨人一般的存在，他们的女儿也不会让人失望，年仅八岁就已经达到了 1.6 米左右，而且还有专家预言他的女儿身高可能会高达2米以上，这样的情况让他们夫妻俩很是担心。毕竟一个女孩子如果身高太高的话，并不是很好找到自己心仪的另一半。现在爱情事业双丰收的姚明可能是退役以后对自己的要求放松，体重已经达到了400斤，这简直是太可怕了。体重上升后伴随而来的不仅仅是行动不便，还有疾病。一时间，这成了姚明和妻子叶莉的大难题。叶莉表示，每天压力都很大，生活有些不方便，毕竟身高太高，有些东西需要去考虑。其实叶莉在家里面相夫教子，也大部分是姚明的强势要求。不光是体重的问题，姚明的身份过于瞩目，得到了很多媒体的关注，这也是叶莉的困扰之一。现在我们可以看到姚明身体已经明显的发福，也许是他的身份使得我们过度解读了。还是希望我们的篮球巨星可以一切都好，生活美满。